这太阳可真毒，都快晒黑成泥泥了。我花下重金打造了一个牛奶浴池，我爱洗澡，皮肤好好。哦，原来姐姐，太阳这么晒，你怎么还是这么白呀？因为我天天用牛奶洗澡呀。这么奢侈，姐姐，你让我也洗一下呗。不行不行，浴池是私人物品，我不想让别人用，最多让你舀走一桶牛奶。哼，小气包，我不要。本来姐姐的浴池还请了保镖看着，想偷洗一个也没办法啊。薯片白蜂蜜大丰收，家里都装不下了，嘿嘿，装到这个池子里，该上布，明天拿去卖。嗯，这里有个小浴池，香香甜甜的，莫非是本来姐姐的备用浴池，让我洗个痛快。哎呀呀，好黏啊，这牛奶浴一点也不舒服，我不洗呢。哪来这么多的蜜蜂，救命啊救命啊。妮妮，你对我的蜂蜜做了什么？啊，这叫我明天怎么卖啊？